不让苹果以及 Spotify 赚美于钱，电商龙头亚马逊周三在美国推出最新的音乐媒体串流服务，结合了智慧居家装置 Echo 的使用者会员，寄出低于市价的优惠，大举抢攻市场大饼。此外，市场更是盛传，最快在几周之内，亚马逊将会开设销售生鲜食品的便利商店，还有路边取货据点，借此跨足到实体店面市场。预计这将会和传统的零售巨头沃尔玛形成直接竞争。